孙先生这辆长安 CS75 Plus 是在杭州祥通长安汽车 4S 店买的，裸车价15万多。他说3月底提车，半个月后中控屏突然黑屏了，就是开着屏幕突然黑掉了，什么都看不到了，打到双跳，靠在路边停了嘛，然后给他们电话售后打电话，他说让我按那个重启键重启一下就好了，然后后面试了一下，大概10分钟吧，好了，然后开过来检测没检出来什么问题。孙先生提供了一段视频，说是开车时拍摄的，中控屏上写着无视频信号。记者提醒，开车使用手机是违法行为。孙先生说这是偶发故障，后来还出现过2次，重启也恢复不了。前面3次检测没办法了，他说那我给你换中控那个总成嘛，就是整个仪表盘中控全换掉了，换了一个新的。第二天在运气高下又全部黑掉了。孙先生表示，有时候发动机会发出异响。这是一段行驶在高速上的视频，在高速上能听到很清楚里面的那个声音，嗡嗡嗡嗡嗡的。技术总监嘛，去试过1次车，试了之后他也听得到，我能明显感觉到发动机有问题，但他们就是查不出来原因。孙先生还提到，9月份车子突然加速，发生了单方事故。就是发动机突然加速，撞在那个路边的护栏上面了。门上现在有2个凹痕，做刮擦事故嘛，诉求退车。4S 店的施经理回应，5月份接到孙先生的反映后，他们对中控屏进行过导航升级等处理，但都没用。9月份的时候换过了一个导航屏，换了之后的话，它确实有跟我们在反馈这个导航黑屏的这个问题。导航厂家的一个反馈呢，就是说可能是它的SD 卡的一个内存过满，建议他把那个卡拔掉，那么再测试。结果测试的过程当中就发生了，就是说客户反映了一个自动加速的一个问题，那么车子就到我们店里了。目前车子已经在 4S 店停了1个月了，发动机异响和自动加速的具体原因还没找到。厂家的一个初步怀疑，就涡轮这一块插接件可能存在问题，因为它这个现象就必须要有一个特定的一个点，在测试的过程中才会有出现，而且是有事故的，这个我们也不能上路的呀，我只能是在周边这边测试一下。但是它视频呢，客户确实有录的，这个我不否认啊。我们也把就是说刚才他说的几个问题统一的都已经反馈给厂里面了。双方后来反馈可以退车，但孙先生要承担1万多块钱的折旧费，他们还要做进一步协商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